市长为特地民政局长丁人陪同来到阿边祖厝官田惠安宫来参拜，特别的就是现在庙所用的地种当地灵卡炭加入传统沉香，做成特别的灵炭香，希望净化空气，降低对环境污染。同时，嘛将灵炭做成玉树来过路，让大家保平安、求健康。一上香拜。再上香拜，三上香拜，收香拜一下。好，来按顺时钟方向给它写起来，是哦，哎，是，写好一样呢，让大家摕到平安大赚钱。好。当然，市长专工来官田，嘛是要共同发表在地将废弃的灵卡结合宗教所开发的各种文创商品，包括保平安的玉树、Q 版妈祖造型的开心记号，以及相关的灵卡炭制品来推广环保循环经济。要让文化传承下去，就是要让年轻人能够越来越接受这个传统宗教礼俗，而不是只是用传统的方式。所以呢，我们很开心能够到惠安宫来做这个文创产品的发表。那另外菱角是官田的这个特产，那我们的台南市的市鸟水雉也是过去有叫做凌波仙子，也有叫菱角鸟但是不管如何，我们很谢谢那惠安宫，还有谢谢公所许多长官大的协助能够让我们这个文创商品，那个文创品，而且具有环保意义，具有生态意义、生态保育的意义的这个零碳商品，能够这个让跟我们惠安宫做一个最好的结合。会中包括立委赖慧媛、官田区长戴林伟以及这位议员甲在地乡亲拢到场见证，都为相当热烈。其他用在地元素的灵格所开发的文创商品，除了带动经济，而且甲惠安宫结合，卖当吸引少年人的眼光来了解传统的宗教文化以及素质。台南新闻郭文吉和乔邦采访报道。